新闻继续要来看是嘉义县的台北国小、台东国小和鹿草国小，学校教学设施包括着游戏器材和视听教室等等，设备真牢固，需要换新。嘉义县政府阁有立委蔡宜瑜是特别邀请着教育部国教署长裴富源前往会勘。伫在会勘了后，裴富源是当场来答应，将会挹注1800万的经费，协助这三间学校的设施来换新。官府教育处长陈恬鼎表示，儿童游戏场设施安全管理规范规范修正了后，中央要求2023年进前，学校游戏器材必须完成通过检验。但是嘉义县至今合格率只有47%，而且全县有35间学校无视听教室，101间学校有修缮需求，希望中央经费二元。今天好，我们特地邀请我们教育部国教署。我们彭富源彭署长，那率领着各位官员，那以及我们县政府，我们陈处长，那一起来太保国小。那太保国小呢，我们知道主要它是一个121年的一个学校，所以包括地坪，包括活动中心啊，都有需要去做一个整建。那这部分当然是需要一些教育部的资源的挹注，然后才能如期来做一个整理。那以及我们知道说嘉义县有很多游乐器材呢，事实上也不止太保国小，目前都是因为规定变严格，那没有办法做一个更换。那很多是把它拆除掉，那很多是拉黄布条把它围起来，然后会变成校园的一个安全的死角啊。所以我们希望在这一次，我们争取那希望教育部可以正视这个问题，那一次经费可以到位，然后把所有的游乐器材做一个更新。那很高兴彭署长和完泰波国秀也是一个大礼，除了游戏器材之外，那刚刚讲的地坪跟活动中心，他也都承诺可以在2年分期来编列经费，然后来如期来把它新建。那所以在这里大家很欢喜彭署长给我们带来大礼。彭副员陈恬鼎以及立委蔡宜瑜等人会勘三校设施，太保国小游戏器材老旧，后期不堪使用，校园地坪破损，活动中心内部设备老旧，拢需要改善。台东国小图书馆教学环境设备、儿童游戏场设施、活动中心音控舞台灯光等等需要改善。鹿草国小视听教室年久失修，地坪破损，卡顶冷气以及音响设备老旧，活动中心冷冻空调老旧，校园篮球场地坪破损。最新新闻，钟乃新、嘉义县采访报道。给我人生最闪耀的宝石，没关系，这也没办法。没想到我辛苦的一生，竟然在你心里留下了深深的伤痕。很抱歉，我是一个贫穷的爸爸。治疗息肝肝炎实在太贵了，加上晚期发现，错失了治疗的机会，所以对不起，爸爸没能牵着我的宝贝走上红毯的那一段，因此如今我只能在天上注视着你，但相信你一定会得到幸福。嘉义市现在有免费名额筛检 C 肝，并且全额补助治疗，治愈率97%啊，爸爸！嘉义市是肝癌发生率全国第一，死亡率全国第六，是C型肝炎的重灾区。以前治疗C型肝炎
他是需要施打干扰素，非常的痛苦。现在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西型肝炎现在有口服新药，副作用小，而且健保可以全额负担，97%以上的人可以治疗好。现在要请30岁以上还没有筛检的好朋友们，赶快来参加嘉义市政府办的免费筛检西型肝炎，免费筛检西肝，携手保护心肝。